老板娘早安，你在干嘛？我要来煮咖啡。你要弄一杯咖啡来喝哦。嗯，教大家一下哈，在车内哦，要怎么样来？当你没有装所谓的第二电瓶的时候，你要怎么煮你的咖啡？就插电就好了。就插电就好了。对，你这样看我不知道。嗯，打开就好了。对，这一个电煮壶它是耗电1000瓦的，所以哦，那个它是应该是1000多瓦，有到1000多。老板娘就用这个哦，这个大的行动电源哦，那是105安培的哦，105安培的，然后用这个4000瓦的逆变器，插了电就可以来煮咖啡的。然后大叔今天开的是另外一台车哦，这一台是4乘4的那个 T4 啦，哦，在台湾比较少有，哦，这应该算是个位数的。然后是手排的。要吃早餐吗？来啊！我们昨天晚上睡哪里？睡这里啊。对，我们2个昨天就睡这里，小小的一个位置，然后铺着棉被，哦，铺着电热毯，这样一小小的一个空间可以睡，好厉害。没有，这有收好。有收好了，其实这个是一个车床啊，连打开都没有。连拉都懒得拉，铺着就马上睡，好像是那种日式的概念啊。所以我常常在讲说，哦，有时候车床不一定你一定要改到什么程度。当你想要车破的时候，你车子开到哪里，那个只要一个什么使用空间啊？对啦，空间使用还蛮重要的。这样也可以睡。对，不会等一下叫我付给你他抓到。那就不用了啦。只是我们是怎么睡的？好了。你这个不是挂包的？不是，它这个是那个直接冲的。哦，你去哪里拿的？我买的。哦，是你只买的啊，有这种东西哦。很饿啊，做个吐司来吃一下好了。飞完飞机再来。这阳光出来了呢，这样照就会很漂亮。做个上次那个啊，你要什么？蛋，然后香肠蛋，然后旁边有气蛋，还有起司啊。旁边要买点小盒那里。起司。哦，牛奶。还有牛奶。又要香蕉牛奶吗？这样子。哇，我们的早餐时间，对，一道料理几分钟？你今天要煮什么？法式吐司。准备蛋呢？蛋，几颗蛋？大概3颗吧。哇，你那个杯子是什么杯子？这么刚好？刚刚做沙拉的剩的杯子。哦。然后一点点牛奶。他要加牛奶哦。可以加也不加，刚好我有买。要加多少牛奶？只要一点点牛奶。我也有哇，这么营养哦，很超哦。现在是要做那个教人家做早餐时间，看他怎么做，而且我们要5分钟变一道料理。它这个是原厂的布。对，这是原厂，是的，4传。对，4传的。我第一次看这个车。是啊，4传的。看有没有要收藏？哦，不行啦，再收下去，那口袋要很深，而且要有地方放。又要有地方放。真的。这台4传的不错。真的哈。还是等一下想要来这边，不知道有没有可以聊 OK？前面这得直接下去就好了。不行，还可以防水。那个你要不要变成车主？你去聊看看。好，来继续。整个下去煎哦。对。然后呢，把
赶快上面包。哦，我要迅速上面包就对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闻到葱的味道了。放了一点，然后是 cheese， 放上去。看要加什么都可以啊。今天刚好是买了香肠，所以就加香肠。不然加火腿，或是培根也可以。整齐的懒人。嗯，哎呦，你用刀叉呢哦。可以吗？去懒人拿出来。先煎一下，然后让它翻面。是。哇，我都闻到那个葱的香味了。青葱，今天你是用宜兰的。等它一下吧。嗯。就是旁边这一面要出煎稍微有点焦一点点，这个焦也可以啦。这边哦。对，就是有点像软软的。嗯，吃起来都是软软的啊。对啊，吃起来都是软软的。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就好了。这样就好了。对。这样就好了。我们的早餐完成，然后就杯咖啡，然后还有沙拉。OK。OK 就是表示好了，然后一人一半。嗯。壳。好，早餐时间，会做的人就学起来吧。哇，这个满满的那个热狗，还有蛋，还有起司，里面还有一点点葱，这样一口怎么咬？啊，大口咬！哇，没办法，大口咬不了。不错。好吃好吃，好吃好吃。